我是瓜皮儿，绿箭侠第一季前情提要。莫伊拉为了保护家人，下令除掉马尔科姆，死射亲自出手，差点让马尔科姆当场毙命。奥利弗为了保护兄弟汤米，只能告诉他自己的身份，并协助救回了马尔科姆。之后，奥利弗继续回归名单抹除计划。尼克是当地最富有的房地产商之一，他旗下的大楼失火，造成7人伤亡。这个人肮脏至极啊！就连费利西蒂都同意今晚抹除掉他。尼克花钱消灾，丝毫不把7名受害者当回事儿。哪料兜帽男还没出手，另一个神秘人先行一步带走了他。奥利弗最终扑了个空。这种垃圾黑心商人树敌无数，有人报复他，奥利弗并不感觉到意外。这一次他一改常态，打算主动出击，抓捕神秘人。奥利弗可不想让危险分子逍遥法外，他们这种人可没有自己这般的自制能力。在费利西蒂查出真凶前，迪哥拉着奥利弗吃了一顿秘制小汉堡。最近奥利弗双重身份的天平有点倾斜，迪哥不想让他过于沉浸在兜帽男的身份里，应该常回家看看，给妈妈刷刷筷子洗洗碗。谈话间，费利西蒂就打来电话，尼克的位置已经找到了，这会儿正被神秘人直播判刑。神秘人代表平民区进行了审判，事情的严重程度已经超过了奥利弗的预期。此人以代号救世主之名游走在各种暗网，还是一个小有手段的黑客。救世主把自己的所有信息从警局抹除，要替平民区的百姓伸冤。很快直播再次开启，一位只替有钱人办事的检察官成为了下一个受害者。救世主的妻子就是因为这个败类冤死。费利西蒂翻阅了多年前的新闻，找到一篇匹配的报道，受害者家属名叫福克，曾担任铁路局技术部门的主管，想必此人就是救世主。可除了一个名字，他们一无所知。救世主这次给了检察官10分钟反思时间，一波定位直接锁定救世主的位置。奥利弗骑着保卫摩托直奔现场，硬核开门冲进了大楼，逐一盘查这里的房间，结果再次扑了个空。等费利西蒂重新定位后，发现救世主的 IP 瞬间改变，出现在了几个街区外的地方。奥利弗一顿飞檐走壁，无视所有的建筑，赶到地点，只看到了一片废墟。这个无限变化的地址让奥利弗错过了最佳时机，检察官被当场审判。费利西蒂认为这是自己的失职，才导致奥利弗去了2个假地址。而西亚这边已经和罗伊陷入热恋，罗伊这个人看不惯任何欺凌现象，为此还买了个小手枪，想要给对方一个教训。在西亚看来，这也就是知法犯法，不跟他多逼逼，直接跑回了家。仔细想了一天，又重返了罗伊身边。本来想着原谅他，可罗伊执迷不悟，非要以暴制暴，这是在平民区生存下去的唯一手段。转眼罗伊就被救世主带走，西亚被强行打晕在地。很快救世主开了直播，对罗伊的审判是窃贼。汤米看见直播后，突然回想起这个男孩是谁。西亚哭着找到了2个哥哥，恳求奥利弗帮自己救救他。小舅子出了事儿，当哥哥的自然是不能坐视不管呀，召集团队分析视频中的细节。迪哥仔细听了下音频，这声音熟悉的一匹呀，可自己就是说不上来是什么。看了一眼之前的假地址后，他瞬间顿悟了，这狗贼潜伏在了地铁上。虽然星城现在没有了地铁，但自己小时候经常坐着去玩耍，时间一长，对这个声音异常熟悉。这也让费利西蒂恍然大悟，难怪地址一直在变化，因为对方一直在运动，加上福克曾经是铁路局的人，自然方便在地铁上行动。奥利弗直奔地下找到了列车，救世主同样给了罗伊10分钟的忏悔时间，可罗伊根本不在乎，自己即便是死了也不会有人怀念。既然活在世上没有家人，还不如下地狱。电视前的西亚已经泣不成声了。就在此时，直播发生了变故，兜帽男突然闯进地铁，剑指福克，顺便射开了罗伊手上的捆绑。福克想不通兜帽男为什么阻止自己，双方都是惩治恶人。福克这种孤独感，奥利弗比谁都清楚，身在炼狱时也曾想过一了百了。福克心态已经崩了，转身朝罗伊扣动扳机。也就在这一瞬间，奥利弗的剑离了弦，刺穿了福克的心脏。罗伊平安地回到了西亚身边，看着妹妹笑了，奥利弗才放下了心，盯着那只救了自己的剑。罗伊暗下决心，想要和兜帽男一样伸张正义。奥利弗独自站在街上发呆，恰好碰上了来找汤米的罗柔。这些天罗柔的心里也是跌宕起伏，老妈突然找到自己说萨拉可能还活着，父女俩一调查后才发现这是一场乌龙。奥利弗这次主动开口约罗柔吃个饭，他再也不想独自一人孤独地承受一切。
回到地堡后，心情一直很凝重。费利西蒂调查了星城废弃地铁的旧地图，以防不备。看着交错复杂的路线，奥利弗突然拿出了名单，这线路和笔记上的布局图一模一样。难道这才是组织的真正目的？他们是想对平民区下手？与此同时，马尔科姆发现了莫尼拉在背后主导，为求自保，只能出卖了朋友。黑剑当场将其射杀，甚至可能连累到他的家人。莫伊拉这次真的害怕了。之后的日子，奥利弗和汤米的夜店越来越火爆，树大招风，自然引来了麻烦。一个女孩发生了交通事故，生前最后去过的地方就是他们的夜店，而且从女孩身上，警方翻出了迷魂。哥俩明令禁止顾客使用违禁品，他俩都清楚伯爵已经疯了。兜帽男彻底解决了他，昆汀也不放心地赶往了精神病医院。可兜帽男抢先了一步，伯爵确确实实成了精神病，口中反复念叨着：“你辜负了这个城市。”犯人显然不是他。一想起迷魂，奥利弗就想起妹妹差点被这玩意儿毁了后半生。他没有任何头绪，不知道从哪儿下手调查。菲利西蒂慌忙地赶到地堡，给奥利弗和迪哥看了一个新闻：某精神病一名患者今晚逃走。气得奥利弗直接掀桌暴走，所有人都被伯爵摆了一道。迪哥装成小混混，在道上买了一包迷魂。费利西蒂在钞票上安装了微型追踪器，就等钓大鱼。趁奥利弗不在，迪哥偷偷调查起了死社的踪迹。而奥利弗终于等到了时机，这帮人又开始卖迷魂，几剑下去，对方四处逃窜，幕后黑手直接驾车逃跑，漏网之鱼在迷魂的作用下产生幻觉，在水族馆里挟持了人质。菲利西蒂第一时间转告给了奥利弗，奥利弗赶忙开始炼丹，将摇飞草药的汁水注入箭头，还没来得及给男人注射，对方就因为迷魂停止了心跳。另一边，昆汀发现汤米名下有一笔钱汇到了不明账户，他怀疑是汤米收购迷魂用的。经过调查才得知，汤米贿赂了检察院，让夜店逃过了检测，隔天便带着搜查令来到了夜店。他有权检查夜店的每一个角落，甚至有可能查到奥利弗的地堡。奥利弗感觉事情藏不住了，被迫打开了地下室，结果映入眼帘的只有一堆啤酒和各种储备。昆汀感觉自己吃瘪了，气到无话可说。汤米直言，地下室的通风系统不过关，咱们为了开业，难免要打理一下上下的关系。送走了所有人之后，汤米才找到了奥利弗。兄弟替你扛下了这口贿赂之锅啊！事实上是奥利弗为了隐瞒地堡贿赂了别人。汤米得知后选择自己扛下来，人总是会变的，哥俩之间的感情也慢慢有了隔阂，而伯爵还在逍遥法外。奥利弗没时间解决私人恩怨，迪哥这边为了调查死社劳顿，托一个老朋友莱拉帮忙。大家曾经都是战友，莱拉自然没有推辞，而奥利弗和费利西蒂终于查出了转机。最近2名死者的尸检报告显示，导致他们死亡的主要成分不是迷魂，而是氯丙嗪，专门给精神有问题的人服用的，俗称精神病药。如果新型迷魂里有大量氯丙嗪的成分，那么伯爵一定需要途径得到这个。一个想法蹦出奥利弗的脑袋，难道伯爵根本没有逃跑，而是藏在了精神病院里生产迷魂？想法一出，便前往了精神病医院。伯爵不出意料的就在现场，可他早就成了傻子了。真正的幕后黑手是他的医生。奥利弗被打晕，绑在了病床上。医生借用自己的职权，把伯爵彻底变成疯子，还从他口中得知了迷魂的配方。医生看见了兜帽下奥利弗的脸，直接猛灌了1大瓶迷魂。奥利弗失控前触发了爆炸键，顶着恍惚的身体寻找注射键，趁着迪哥跑来支援的功夫，把所有迷魂吐了出去，但副作用还是让他昏昏欲睡。医生也不打算跑了，他看奥利弗这样也射不到自己，没想到奥利弗3箭齐发，总有一箭将其毙命。看着癫狂的伯爵，奥利弗想让他痛快地结束生命，最终还是没有下手放过了他。也许变成傻子对他来说更是解脱吧，但并不是每个人都值得同情，比如死社就应该受到惩罚。只要跟迪哥有关的事儿就和奥利弗有关。另一边的汤米直接找上了老爹，他不想在满是秘密的奥利弗身边做事了，他要当富二代。而远在千里外的德国，劳顿还在解决着各种目标。菲利西蒂黑入了天眼会的系统，劳顿近期会到星城见一个客户，这名客户就是莱拉布下的陷阱，而劳顿上钩了。迪哥故意隐瞒真相，惹怒了莱拉。莱拉表示，别想利用我的权利公报私仇，敢掺和劳顿的事儿，连你一起抓了。天眼会的计划，菲利西蒂已经查了出来，迪哥的目标就是一个字儿：干掉劳顿。奥利弗准时去找劳若约饭，劳若被工作缠住，没有时间去。近期一对夫妇起诉了一个有头有脸的人物拉斯玛，
如此暴露身份定是会引来麻烦。结果当晚这对夫妇就被刺客干掉，家中只剩一个7岁的儿子侥幸活了下来。这则新闻一出，奥利弗震惊了很长时间。昨天早上才刚刚在罗罗办公室见到这家人，今天是阴阳两隔。奥利弗担心罗罗也会出事，就赶到了警局，正好看见昔日兄弟汤米也在，哥俩几乎是已经闹掰了。奥利弗也直说自己正在追求罗罗，为了保护证人，罗罗和汤米把小男孩接到了家里。从小失去家人的感觉，汤米比谁都清楚，他很细心地照顾孩子。刺客再次找上门，汤米优先保护了孩子，罗罗正想装个逼，就因为没上子弹差点去世，还是奥利弗第一时间赶到逼退了刺客，救了汤米和罗罗一命。昆汀想让女儿待在警局里保证安全，汤米却表示最安全的地方是奎因豪宅。迪哥找了一群专业同伴包围了奎因豪宅，保证汤米、罗罗跟小男孩的安全。为了保住3人的命，汤米没办法，只能投靠奥利弗，丝毫不影响他们之间的矛盾。现在奥利弗陷入两难的境地，要么去干掉死射，要么去干掉拉斯玛。迪哥自然是选择死射，并且提前来到了天眼会的陷阱上。莱拉的代号是预言者，指挥手下人随时准备行动。时间1分1秒的过去，劳顿并没有现身，迪哥却看到一枚红外线点正瞄着他们，说时迟那时快，劳顿连开数枪干掉了天眼会的特工，迪哥则直接扑倒莱拉，确认安全后才追击劳顿。双方遭遇后全是杀招。俗话说得好，功夫再高也怕菜刀，在枪子面前，迪哥也是无能为力啊。劳顿非但没有干掉迪哥，还尽情侮辱了他，称我的身上永远留一块地方纹上你的名字，这个地方的边上就是你的兄弟。奥利弗那边行动很顺利，拉斯玛当场被捕。相比之下，迪哥这边惨不忍睹啊，4名特工牺牲。如果奥利弗在场，绝对不会到这种地步，因为哥俩意见不合。现在劳顿跑了，不管迪哥怎么掏心掏肺，奥利弗最终还是优先选择了帮助罗罗。刺客在警局找上了拉斯玛，拉斯玛被兜帽男吓得不轻，劝他赶快收手。结果男人非但没有停手，还直接下毒谋害了他。走出警局，与西亚擦肩而过，罗伊又被抓了。西亚只能过来赎人。罗伊因为盲目崇拜兜帽男，偷走了警方的通信器，想要见义勇为，结果当场被抓。昆汀直接拉他们到了停尸房，给他们看了第26名死者，这是兜帽男惩治的第26个人，他们的确罪有应得。可这一切不应该由兜帽男来决定，他的目的很简单，就是让罗伊知道兜帽男就是个杀人犯，别当脑残粉。夜里，男人硬闯奎因豪宅，奥利弗察觉不对劲儿，把汤米和罗罗反锁在屋内，独自一个人摸黑走了下去。房子大的好处就是有人想害你，还得找个10几分钟，兴许还他妈会迷路呢。男人又岂是奥利弗的对手一套军体拳将他打得头皮发麻，汗毛竖立，反手捡起火炉铁钩子，把男人一套带走。等警方赶到后，奥利弗只能说是保镖救了自己，加上汤米在边上协助撒谎，昆汀也没有追问，毕竟是一起长大的好兄弟。奥利弗几次为了他铤而走险，汤米也不是绝情的人，他甚至想把罗罗让给奥利弗，可奥利弗是兜帽男，他没有资格谈恋爱，也不能让罗罗知道自己的秘密，这一切还需要汤米帮自己隐瞒。汤米选择和罗罗分手，他自己心里跟明镜似的，一旦罗罗知道奥利弗的身份，肯定会选择奥利弗，这也就是男人的直觉。我是瓜皮儿，下期见。